欢迎来到小小炊烟，今天是韩式料理三部曲的第一步石锅拌饭，之后我还会做韩国冷面和韩国豆腐汤。点击订阅按钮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啦。制作石锅拌饭的成功一共有5个重点，我会在后面依次提到。首先将配菜都切成长短一致的段，具体长度要看你的石锅大小，基本上就是比石锅的半径稍微短一些，中间能够放下1个蛋黄的程度。其他地方的菜可能一道菜里面有2-3种颜色就差不多了，但是韩国菜中非常注重五色，也就是说每道菜里面至少要有5种颜色。这也是为什么大家会在石锅拌饭里看到这么多不同颜色的蔬菜。我在这里用了菠菜、蕨菜、香菇、豆芽、胡萝卜和牛肉碎，最后再加上蛋黄，一共就是7种颜色。在准备的时候注意，像是菠菜这种煮熟之后容易收缩的菜要多切一些，像是胡萝卜这种不容易收缩的菜，准备的时候量刚好就可以了。牛肉碎用盐和胡椒调味腌制。我们在国内的韩国料理店可能会吃到猪肉、鸡肉的石锅拌饭，但其实韩国正宗的石锅拌饭就只有牛肉的。现在几种配菜都已经准备好了，水开之后分别下入几样蔬菜焯水，因为我们后面要分类摆盘，如果放在一起煮的话，各种蔬菜就会混在一起了。煮完之后还要挑出来，像是菠菜、豆芽、蕨菜，差不多每个煮30秒就可以了。香菇和胡萝卜要煮得久一些，至少1分钟以上。煮的时候最好颜色浅的先煮，颜色深的后煮。像是胡萝卜、菠菜煮完之后会掉色到锅里，如果颜色浅的放在后面可能会被染色，最终效果就不好了。把所有的蔬菜放在一起煮的话，也可能会造成染色的问题。炒牛肉的时候混合半茶匙的菜油和半茶匙的芝麻油，韩国菜里是很经常用芝麻油的。刚刚断生就可以，不用炒得太透，因为牛肉自身的热度会让它进一步变熟，如果一开始就炒得完全熟，后面就会太老了。接下来我们也把焯水之后的蔬菜分别用芝麻油和盐拌匀，这里也是不能放在一起拌，原因跟前面是一样的。所有这些蔬菜我一共放了1/2茶匙的芝麻油和1/2茶匙的盐，所以每样蔬菜里面放的不用很多。石锅拌饭最主要的味道还是来自于最后的拌饭酱。下面我们就来准备拌饭酱。在一般的亚洲超市都能买到韩国辣酱。韩国辣酱别看红红的，但其实辣度比较低。我用的是2汤匙的韩国辣酱，1汤匙的酱油，2汤匙的白糖，1茶匙的芝麻油，还有1茶匙的熟芝麻。搅拌均匀，韩国菜中放糖也是比较多的，所以韩国菜基本上是以甜辣为主。取出石锅，在锅底淋上1茶匙的芝麻油，放上蒸好的米饭，最好是当天刚蒸出来的米饭，放上之后用勺子压实一些，表面压平，分别摆上各种配菜。摆放的时候要注意颜色搭配，最好颜色反差比较大的放在一起。开头我就说到要放1个蛋黄上去，取1个鸡蛋，磕开之后把蛋黄露出来，把露出来的蛋黄放在色彩缤纷的配菜中间，小心蛋黄不要被硬的菜梗戳破。在蛋黄上撒一些熟芝麻。到现在还没有做完，要把摆好的石锅放到炉灶上，小火大约20分钟。听到米饭噼噼啪啪的声响，就是锅底已经开始产生锅巴了。这个也是石锅拌饭的一个精髓。戴手套把石锅端下来，小心烫。舀上1大勺拌饭酱，准备开吃啦。如果今天的节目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帮我点个赞吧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喜欢我的视频就马上订阅吧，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精彩内容哦。